吃这么多，他妈给我连干2杯，你说这咋弄？吃这么些了，哥心疼你啊！你好，宝宝干什么？干饭？您宝宝？对。哎呀，我看过你，能不能在这儿吃个自助？哥请你吃，哥请你吃。你想想，我老爱看你们吃。这棒棒肉一斤多少钱？哎，95一斤，99。来，成交，不反悔啊！哎呀，你把哥当啥呀？那你给我先来一鸡。你这刚说自助没说鸡吗？你这呀，你这竟然是。兄弟们，99元的自助，晚上10点了啊，吃夜宵时间到，2碗葫芦头，2碗小炒啊。哎呦！他敢假吃在我这儿，我第一个发视频。你往没了啊？小炒是再吃4碗。不够吃。小炒咋样？好吃好吃。第3碗。第4份，真好吃，哇！再搂一个腿儿，哇，大鸡腿儿。真香！哎呀，咱慢慢喝。伙计，这真酒，谁骗人都是王八蛋。52度，吃这么多，他妈给我连干2杯，你说这咋弄？慢慢的，你说哥在这个片子里他妈多。再给我再上2个泡馍。别吃了，葫芦头真的很好吃。好吃，改天随时来，别吃了。吃这么些了，哥心疼你啊！你刚不是说你97年属牛的吗？我比你大1轮。创业也不容易，但是我也明白工作也不容易，流水不争先，咱们争滔滔不绝。你已经很认真了，我们是因为认真。假如我们因为不认真，我们可以假吃，我们可以摆拍，他不是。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，所以我求求你，少吃点，少喝点，别太为难自己。快随手关了电。